在宁静的海底，传说中有一个巨大的水下巨人，长眠于深渊。多年前，村子里的长者曾经警告年轻一代不要去打扰他的睡眠，因为一旦唤醒他，便会引来不可估量的灾难。但年轻的渔夫阿海对这些故事半信半疑，他总是渴望冒险，想寻找一些不寻常的经历。某天，他带上潜水装备，偷偷前往那个被禁忌的地方。海水清澈，阳光透过水面照射下来，形成美丽的光带。阿海缓慢地下潜，突然感受到一股奇异的能量在四周流动。越接近深渊，水流便越来越强，仿佛有某重东西在牵引。他终于来到传说中的地点，惊奇地发现了一块巨大的岩石，模样酷似人的面容。阿海的心跳加速，怀疑自己是否已经找到了传说中的巨人。他伸出手，轻轻碰触那岩石，忽然感到一股震动，几乎让他失去平衡。整个海底开始摇晃，岩石竟然张开了眼睛。原本的宁静被打破，水流开始狂暴，鱼群急忙逃窜。阿海惊恐不已，拼命向上游去。在阿海成功浮出水面后，他回头望去，那片海域已经变得一片混乱。村民们听到动静，很快赶到岸边，却只能看到波涛汹涌的海面，巨人已再次沉睡。回到村子，阿海默默无语，他觉得自己犯下了天大的错误，但思考片刻，他也感到庆幸，因为他感受到了生命的脆弱与大自然的力量。从此以后，村子里的年轻人再也不敢去冒险打扰那沉睡的水下巨人。这个故事也一代传一代，成为村子里不可忘记的教训。阿海则选择将自己的冒险经历藏在心中，静静成长，彼此都懂得尊重那些沉睡的力量。